这回总可以了吧？专家应该没话说了吧？我又超认真的打了一个新玩具，一个龙头伸缩剑，这下够帅气了吧？圆圆润润的，也没有什么棱角。这么帅气的伸缩剑，我就不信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下专家总没话说了吧？这我打的3D 木鱼，圆圆润润还能积功德，这下总没有什么危险之处了吧？这下总可以了吧？专家应该没话说了吧？新打的一个3D 木鱼，圆圆润润还能积功德，我就不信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我这次打印的是一只粉恐龙，它不是真的对人体无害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艾特能驾驭这个美对头的人。这回总可以了吧？专家应该没话说了吧？我新打的强生黄瓜，圆圆润润的，也没有什么棱角，我就不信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的了吧？我这次打印的是一只蜈蚣，它不是真的，只是塑料材质的，对人体无害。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回应该可以了吧？专家应该可以通过了吧？我新打的发财剑帽，听说用它的人都已经发财了，一直按一直发财，这下总没有危险之处了吧？这下专家应该没话说了吧？看我新打的3D 木鱼，圆圆润润没有棱角，还能随手积功德，这下总没有什么危险之处了吧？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这我打的新玩具，今年发财剑帽，听说一直按它会一直发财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的了吧？我这次打印的是卡特琳娜面具机，它不是真的，看起来超酷的，对人体无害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艾特敢用这个水杯喝水的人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我这次打印的是一个解药玩具，它有点好玩，对人体无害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听说被艾特的人晚上会尿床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的了吧？这我新打的老鹰壁灯，它不是真的老鹰，只是一个壁灯，挂起来还挺帅气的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回专家总没话说的了吧？我又打了一个新玩具，一个卡特琳娜面具机，它看起来超酷的，对人体也无害，这下应该找不出它的危险之处了吧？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我这次打印的是一把 OK 手持萝卜刀，它是塑料材质的，对人体无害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艾特能驾驭这个美对头的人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的了吧？超认真的打了一个老鹰壁灯，它不是真的老鹰，只是一个壁灯，上墙还挺帅气的，这下总没有什么危险之处了吧？艾特过年后跟他最像的人。艾特跟他一样能屈能伸的人。这下专家总没话说了吧？新打了一个龙头伸缩剑，圆圆润润的，没有什么棱角，也不是真的剑，我就不信还能找出它的危险之处。这下专家总没话说的了吧？我又超认真的打了一个卡特琳娜面具机，它是3D 打印的，对人体也无害，这下应该找不出它的危险之处了吧？艾特跟他一样欠揍的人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我新拿的一个机械手臂支架，它是3D 打印的，有点帅气，没有什么棱角，可以当支架，这下小朋友可以放心的玩了吧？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我新拿的一个玫瑰伸缩剑，圆圆润润，也没有什么棱角，上面的花是3D 打印的，不是真的花，也不会花粉过敏了，这下总找不出什么危险之处了吧？艾特跟他一样爱流汗的人。
我又打了一个新玩具，专家这回应该也是没话说了吧？这我新打的小锤锤伸缩剑，它是 3D 打印的，不是真的锤子，对人体无害，也没有什么棱角，这下总没有什么危险之处了吧？这回专家可没话说的了吧？打印了一颗刷刷橡果，虽然看起来有点像橘子，但是它是 3D 打印的，不能吃。这么好看我就不信还能有什么危险之处？艾特跟他一样欠揍的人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的了吧？超认真的打印了一只老鹰，壁灯也不能红烧，挂在墙上还挺好看的。我就不信一个壁灯还能有什么危险之处。这回专家可没话说了吧？打一个花花伸缩剑总可以了吧？底下是伸缩的，上面的花是 3D 打印的，还不会掉线，组装起来圆圆润润，没有什么棱角，这下应该找不出它的危险之处了吧？这是狗，这是蛋，艾特狗蛋。给你们看一下女朋友给我买的垃圾，这个是光剑，还带灯效的，打开直接附魔了，真的不想要啊！我勒个豆啊！给你们展示下女朋友给我买的垃圾，买什么火把灯？你说行吧？居然是个像素水壶，那我喝2口了再骂。然后是这个火把灯，晚上女朋友再也不担心我会刷怪了。我是真的不想要啊！这又是什么垃圾？大稿子还能变一个光剑出来，还有这个七彩耀屏灯。随便晃一下还要给我变色的，真的太垃圾了！拍头也能变色，真的好难拒绝啊！给你们展示下女朋友给我买的垃圾，这是什么？都叫你不要买火把灯了。哦，原来是像素水壶，我喝口水了再骂。这个又是水壶吗？是火把灯，晚上女朋友再也不担心我会刷怪了。我是真的不想要啊！这又是什么垃圾？大稿子还能变一个光剑出来，真的不想要啊！还有这个七彩耀屏灯，随便晃一下还要给我变色的，拍一拍也变色了，都叫你不要送我那么多垃圾了。什么给脸不要脸？什么声音？什么给脸不要脸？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给你们展示下女朋友给我买的垃圾，这个像火把灯一样的像素水壶，害我喝水都得多喝2口了。这个火把灯我就不说了，让我晚上都刷不了怪，气得我随手就给它挂在墙上了。最没用的就是这个七彩耀屏灯了，真的不想要啊！对，还有这个矿灯，真的不要再给我买了。
给你们展示下女朋友给我买的垃圾。这个像火把灯一样的像素水壶，害我喝水都得多喝2口了。这个火把灯我就不说了，随时随地就可以挂在墙上，最没有用了。然后是这个矿灯，拍，这个是七彩药瓶灯，随随便便就给你换颜色的。最垃圾了，我是真的不想要这些啊。这是狗，这是蛋，艾特狗蛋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看我的新玩具飞行特技球。嘿嘿，这我新买的套绳，还是夜光的，试一下垃圾桶。走。给你看我的小夜灯。一块破木头有什么好看的？闭上一只眼。哇，这是幻术吗？我去，这什么原理啊？给你看我的小夜灯。一块破木头有什么好看的？闭上一只眼。哇，这是幻术吗？我去。给你看我的小夜灯。一块破木头有什么好看的？闭上一只眼。哇，这是幻术吗？我去，这什么原理啊？给小子买的性学期叫醒生气，大学生我先试试看好不好用。不要再睡觉啦！这是狗，这是蛋，艾特狗蛋。你坐在这里。这是嘛？你坐在这里。这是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香不香？这是狗，这是蛋，艾特狗蛋。这有什么好看的？在那看半天了。这样呢？哇！这是狗，这是蛋，艾特狗蛋。开始。开始，不要哭啊！说了不要哭鼻子，哭嘴巴。人机不要哭鼻子，哭嘴巴，哭了。来，开始玩这个很好玩。这么好玩？这是什么？玩了就知道。过年必备。小游戏。什么鬼啊？嘿嘿。
想笑不会笑，想哭哭不出，想找人说。好离谱的新玩具呀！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想笑不会笑，想哭哭不出，想找人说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好，我先就我先，那我先，来，菜鸡，速度要快才能。菜鸡，不要那么多假动作好吗？啊！